现年六十岁艺人钱小豪，近年身形持续暴瘦，健康状况令人担忧。日前他现身台湾出席公开活动，自曝患有高血压和胆固醇，饮食一直比较清淡，再加上胃口差，成日都冇食肉，有时一日甚至净系食一餐，所以人变得消瘦亦都在所难免。钱小豪又自曝已经十年冇夫妻生活，事关他同太太长期分房瞓，不过他解释系因为彼此之间分工不同，作息时间亦都不同，所以唯有分房瞓，先至可以令到大家保证有充足睡眠。再加上自己平时工作又比较忙碌，更加令佢完全无心思谂嗰味嘢。佢话觉得自己依家就好似公公咁嘅生活，但强调自己绝对唔系唔得。不过虽然系咁，但佢同太太嘅夫妻感情依然好好。两公婆结婚超过廿年，有一个仔，今年已经廿一岁，一家三口嘅作风比较低调，老婆同仔仔都甚少公开露面。